湖北小偷入室行窃，竟被3头老牛当场顶死，家属不仅不反思，反而堵在老人门口大办丧事，张口就要80万赔偿。事情发生在湖北黄冈，78岁的毛老汉因身体不便放弃种地，靠养3头老黄牛补贴家用。2023年8月的一天中午，毛老汉放牛回家后，吃完饭就卧床休息了，没曾想2名无业游民竟翻墙进院行窃，2人翻遍院子也没找到值钱的东西，便盯上了毛老汉牛棚里的3头老黄牛，寻思着牵去卖了至少能换3万块。一名小偷放哨，另一名小偷负责去牛棚牵牛。谁知负责牵牛的小偷偏偏穿了一件红上衣，在牛眼里，红色可是极大的挑衅，但小偷毫无察觉自己的这身行头已经惹来了杀身之祸。湖北小偷穿红衣服偷牛，反被老牛顶死，家属竟堵门索要80万赔偿，连法院公安都惊动了。民警调查发现，当时红衣小偷刚进牛棚，3头老牛瞬间被激怒，直接挣断缰绳，对他疯狂追顶。小偷哪见过这阵势，彻底吓傻了，来不及反应就被黄牛一头撞飞，重重摔在地上。另一名放哨的小偷见势不妙，撒腿翻墙仓皇逃窜。监控显示，虽然红衣小偷在慌忙中脱掉红衣服逃到了大街上，但暴怒的老牛依旧紧追不舍，追上去用锋利的牛角补撞，最终将小偷顶死。可小偷家属得知真相后，不仅不反思，反而倒打一耙，认为虽行窃不对，但丢了性命，坚称自家人才是受害者，要求毛老汉必须赔偿80万。78岁的毛老汉根本无力承担家属的无理要求，导致这件事彻底陷入僵局。湖北小偷穿红衣服偷牛，反被牛顶死，死者家属张口就要80万赔偿，但78岁的毛老汉根本无力承担。小偷家属索赔不成后，竟直接在毛老汉家门口设灵堂，鼓吹鼓手，又吹又闹。不知情的人还以为是毛老汉出了啥事，无奈之下，老人不得不报警起诉。因证据充足，法院当庭驳回小偷家属的80万索赔请求。谁知死者家属仍不依不饶，甚至指责法官偏心。忍无可忍的毛老汉提起2次上诉，控诉死者家属多日闹丧严重损害名誉，索赔3万元精神损失费。最终法院判决毛老汉胜诉，警方随即强制拆除了灵堂。小偷家属偷鸡不成蚀把米，不仅没讹到钱，反倒白白赔了3万。